一年不用换水的1.8米溪流缸，今年翻缸后已经运行了2个多月，一起来看看里面的现状吧。水体清澈，鲑鱼虾状态不错。今天这期结合大多数网友疑问做个回复吧。一，这个缸有过滤吗？用的什么过滤？有个沼泽加低滤的大过滤。这个过滤的原理就是水泵抽水到顶层植物区，顶层做了个溢流管，我们扒开植物看看，抽上来的水会从第一层底部积水，等水积满到溢流管的位置，再从溢流管送水到第2层，2到4层是通过滴流方式往下一层层过滤，最后回到缸里。1层放豆石和植物，2到4层放过滤棉和滤材。去年这样运行1年都只加水不换水，达到这种效果有几点要素：大水体，密度小，有植物。例如这个缸在最开始是养16只大苗，那时候还是要几个月就换水，而现在里面只住了4只，这个密度就可以1年都不换水。经过去年的实践，龟没出过任何问题。另外还有细心网友发现，我的出水口和入水口怎么放同一个位置？由于我没有做同层过滤，又铺了底石，就算放在两边，大部分粑粑也还是会藏在石头里，加上条件限制，只能这样放了。另外还有网友好奇，这些龟都不吃鱼吗？其实是有吃的，你们能看到的这些鱼都是已经在缸里生活了1年的精英鱼。龟抓鱼是天性，怎么可能不抓鱼呢？那鱼会跑也是天性，没被吃的就自然活着了。缸里也放过不少品种的鱼，存活率最高的是斑马鱼，游得快，比较机智。除了鱼之外，这个缸里还有黑壳虾，由于缸里躲避比较多，这些虾已经在里面繁衍了一代又一代。去年2月份买过一批，鱼是有补过，虾就没再补过了，所以这个缸一直维持着虾鱼龟共生的和谐。然后之前大换水的时候，很多网友指出不应该刷青苔，其实放在阳台根本不用担心没青苔，晒了2个月又成这样。还有缸里飘着的浮萍，气温升高后又开始大面积繁殖了。也很多网友问龟不吃吗？事实上不是所有龟都吃浮萍的，我这几只龟就算吃到也会吐出来，所以这些浮萍也是1年多没补过了。还有就是大家关心的水位，这个缸是180×40×34，水位是在25左右。很多人来问链接，同样大小的已经下架了，这周转箱是3年前买的了。哦对了，大家还记得年初越狱被晒干的巨头吗？有些网友说它活不下来，神奇吧，它活得还不错，又变回那个贪吃的缸吧。还有很多网友疑惑，这个缸不换水不臭吗？由于视频无法传递气味，我只能告诉你不翻缸就不臭，至于你信不信那就随便了。做这种缸还是挺适合懒人养龟的，如果你也喜欢这样的养龟环境，有什么我没解答到的疑惑，欢迎评论区留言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先到这吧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期待你的关注，拜拜。